昨晚今晨英超第7轮激战连连，最引人关注的红蓝大战而曼市双雄枪手和热刺也分别亮相，送给各位球迷朋友国庆假期前的足球大摊基本赛况。西汉姆3-1曼联阿森纳2比0沃特福德，埃弗顿3-0富勒姆，哈镇0比2热刺，曼城2比0布莱顿，纽卡0-2莱斯特城，狼队2比0南安普顿，切尔西1比1利物浦。昨晚压轴登场的自然是切尔西和利物浦的红蓝大战，本场都以全主力出击，其中今夏接连创造最贵门将身价的阿利松和科帕首次在英超直接对碰周中联赛杯，上演金牌威武神仙球大戏的阿扎尔再度将速度与激情演绎了一番，他接应科瓦契奇的直塞高速突击，用自己并不擅长的左脚推射，阿利松奋力扑球仍无济于事，蓝军在比赛第25分钟就取得1比0领先，比利时球王本赛季英超射正次数8次就收获了6个进球，只要他能射正门，将想要阻止他进球反应和运气都不能缺，收获6球的比利时人也暂时独领英超射手榜。防守可以说在莫拉塔一直脚软，状态仍不见起色的情况下，阿扎尔几乎独立支撑蓝军进攻银行家萨里的星际战术体系，将他的速度和传射能力发挥到极致。赛后萨里更称阿扎尔拥有单赛季刷出40球的能力，是的，阿扎尔的能力大家有目共睹，但利物浦门将阿里松也非等闲之辈，巴西门神拒绝在同样的地方连倒2回，下半场这一次他及时出击，化解了阿扎尔的单刀机会。至于切尔西的最贵门将科帕也同样展现了自己的神级反应，他将马内的这记射门锋出底线，然而在强大红军攻击群面前，科帕考验何止这些上半场第32分钟，萨拉赫就给他展现了英超急缺的震慑力，好在里迪格立功了德国中卫，门前就险挡出萨拉赫必进之球，挡得住过红军3叉戟的围攻。你可千万别忽视了红军在替补隐藏着一位叫做斯图里奇的射手，借联赛杯对卡巴列罗完成倒钩神仙球后，这次面对科帕来了一记无解世界波，这球队友也帮不了你，科帕只能靠自己，但角度如此调来到门前又急速下坠，换做英超其余19强的门将也未必能将球扑出，这也是斯图里奇英超生涯的第50粒进球，他跟随福勒、杰拉德、欧文、苏亚雷斯、托雷斯、库伊特封红军前辈踏入英超进球50加俱乐部替补上场完成绝平进球的他，也是第17次替补出场完成破门，英超历史上也只有吉鲁的19次，比他多3叉戟，身后拥有一个如此强大的替补，利物浦也得以在斯坦福桥球场大走一场平局，至今依旧保持着英超不败金身，不过他们的领头羊位置被曼城夺走，相比起红军和蓝军的火花四溅，曼联的表现则显得死气沉沉，面对英超丢球数位居前列的西汉姆，他们只让红魔死忠们全场紧兴奋了这么一瞬间，在上半场0比2落后之后，下半场替补登场的拉什福德脚后跟扳回一球，但西汉姆大腿阿瑙托维奇随即完成单刀破门。 RT 真的想象不了这短短3分钟里红魔球迷众看到希望到失望的表情变化。兵败伦敦晚后，穆里尼奥在接受媒体采访时仍表示，对手的第一球越位了，如果本场比赛像周二的联赛杯一样有 VAR， 那么这球就不算数，边裁犯了错误，最终这是一粒进球。对手的第3球不是边裁的错误，而是主裁判犯下的错误。萨巴莱塔对拉什福德有名嫌犯规动作，第3粒丢球在心态上杀死了我们，即使输球，穆帅也有他的理由，但一众英超名宿在赛后都没有选择站在穆里尼奥这一边。前英格兰金童 ET 体育评论员欧文在赛后表示，现在跟曼联和过去3-4年的曼联有什么不同，他们一直都很平庸，他强调看博格巴，他赢得世界杯是尤文图斯的最佳球员，现在他在曼联非常平庸。穆里尼奥手下的球员每一个进攻球员都很平庸，从进攻的角度来看，他没有让任何人得到提高。阿兰希勒在 BBC 解说则表示，穆里尼奥会被曼联炒鱿鱼。除了欧文，曼联名宿斯科尔斯也表示，感觉就好像伍德沃德在和穆里尼奥开战，接着又是穆里尼奥和球员们开战，球员们看起来一点都不稳定。他还补充道，以前福爵也炒掉某个人之后，他身边总有其他好球员，穆里尼奥没有这样的赞誉。博格巴现在还是曼联最好的球员，穆里尼奥能放他走吗？我不知道他能不能。关于博格巴本场的表现，法国国家队主帅德尚提到，博格巴表现的好坏并不仅仅取决于他自己，这也要看整个团队有怎样的发挥之一，靠某一名球员是无法带领球队取胜的。
此外，德尚还强调博格巴不是一个自私的球员。关于穆帅与曼联乃至博格巴的问题，不同民族的立场都摆得很一致。据每日邮报记者 Simon Jones 报道，曼联球员已在乘坐伦敦回归曼彻斯特火车时公开讨论去留穆帅的去留问题。从上周末主场被狼队逼平到本周客场移到塞西汉姆将帅内讧公开化影响到曼联球场的表现已经是不争的事实。莫里尼奥的合同每年价值1500万帮球队战绩急转直下3，得子肩伤的难题可并不比穆帅少办。随着曼联连续2周丢分本轮获胜的北伦敦双雄热刺和枪手排名已升至前5，蓝月亮全取3分后已经胜球优势压过红军排名榜首。下一周两队的榜首大战将是一场对攻大战，本轮主场对阵布莱顿，曼城用2个行云流水的配合，分别由斯特林和阿圭罗完成进球，2-0击败海鸥，而阿圭罗也在伊蒂哈德球场的11场英超的比赛中攻入15球，火力惊人。上赛季欧冠因伤缺席了与利物浦的首回合较量，下周他将对阿利松把守的大门发起挑战。北伦敦双雄阿森纳和热刺都以2-0的比分击败各自对手，全取3分。阿森纳在联赛开局2连败后取得5连胜，如果算上联赛杯和欧联杯则是7连胜。埃梅里的球队渐入佳境。值得一提的是，此前与枪手续约谈判不欢而散的拉姆塞继续首发并且出任了后腰，表现中规中矩。本场比赛枪手西门莱诺迎来出场他替补因伤退下火线的切赫，并完成了零封。赛后德国门将还用一口流利英语接受媒体采访，我感觉球队非常棒，就像一个家庭，我非常喜欢在这里。看得出枪手队内情况良好，并没有因为某些球员的去留问题产生不愉快的事情。热刺方面，他们一直的头号射手哈里凯恩终于取得进球，而且一进就是俩射手榜上，紧追阿扎尔与曼城射手阿圭罗。富勒姆射手米特罗维奇并驾齐驱，加上萨拉赫的状态复苏，新赛季的英超金靴争夺才刚刚开始。